同学你好，请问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张琪琪。琪琪同学你好，你觉得学小提琴辛不辛苦啊？不辛苦，我很喜欢，我每天都练两三个小时，老师还夸我很棒呢。啊，琪琪，嗯、是不是因为最近艺考，你怕自己学不会啊？啊？原来他工作的时候。 是这个样子。也遇到过你这种情况。姐姐小时候是学格斗的，每次比赛的时候，我也觉得好难，嗯、学不会，很辛苦。但是，嗯、你要换一种方式来想。琪琪，你这么努力去训练，你一定可以取得一个非常好的成绩的。谢谢姐姐。<laughs> 没事儿。不好意思，啊，耽误你们时间了。好、啊，没事。那、嗯啊、我们先走了，姐姐再见。再见琪琪，拜拜。 刘哥，今天辛苦了，不辛苦。佳兰啊，啊我现在回公司送器材，我就不管你了，自己回去注意安全啊。哦，好，好,好，好，刘哥，路上小心啊，拜拜。拜拜何律师，干、呃、干什么？ 哎呀，你到底要干嘛呀？我已经跟你解释过几百遍了，但是你就是不信呢。你不会是把我当成那个对，可心。我这次来是要问你别的问题。OK，你快问我快答，反正不要问关于我知识范畴以外的事，可以吗？我问你，吴安文和陈可心昨天是不是见过面？ 你怎么知道他们昨天见过面？现在是我在问你。如果我回答你，你能不能保证以后不要再烦我了？快说。其实我昨天撞到陈可辛和武安文见面，纯属偶然。你知道他们聊了什么？这我怎么知道？看来得好好查一下武安文了、啊。 你问了，我回答了，你要遵守你的承诺，以后不要再来找我了，啊、嗯？你会来找我的。<noise> 呵，干嘛？ 我就说你会回来找我的。快告诉我，到底怎么回事？终于肯跟我说话了，这才是人与人正常的交流。妈，打开看看。嗯嗯、这都是你买的吗？不然呢？你不是不喜欢我吃螺蛳粉吗？ 我不喜欢你就不吃了。为什么生我的气？还不跟我说话，还写字。啊？你先告诉我你怎么去二零二一的。跟我来。什么？你带我来阳台干嘛啊？你听。 听什么？仔细听啊。嗯嗯，蛐蛐然后呢？蛐蛐怎么了吗？这里是二零二一年。没错。 你已经来到二零二一年，我。哎，你来到我的世界了？还不算太笨，这里确实是二零二一年。我有信号了，这就是最好的证明。这么说，我们不仅可以从前门到二零二二年，我们还可以从后阳台进入二零二一年。对了。 那我们可以做很多事儿，我们可以一起去查武安文和陈可辛的事儿，就可以改变吉荣的结局了。我现在最想做的事情，就是见一见吉荣，在你的世界，他还没有死，我想见他一遍。那天送他回江胜豪家，我不应该走的。好啊，我们现在就去吧，走。你慢点。 谢谢你还陪我找季荣。啊，不用谢，当时我应该跟你道歉。刚才官宣的事儿，复合一下，黄昏过去，我明白。那种情形、啊、假装官宣是最好的回应。用什么样的方式，不重要。是不重要？那你往后退一步干嘛？你是怕我缠着你吗？你想的也太多了吧。 别误会，我是担心你，我们的朋友会想我们之间是什么关系，对你不好。是是是，对我不好，这样我还怎么交男朋友啊？你有男朋友了？这位先生，我采访你一下，我有没有男朋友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你不喜欢我，当然跟你没关系。 我们就是室友。我为什么在意她有没有男朋友？一场触手可及。 汹涌，我们相识着。 Thank <laughs> you. 就在那儿吃吧，就在这儿吃。对。嗯嗯嗯。以后，你都可以在餐桌上吃。 规则，你也不用感激涕零吧。我以后真的不用只在厨房吃吗？不用，也不用开油烟机。你是不是何正玉啊？你说呢？你是不是？你才有病。没错了，还是这么欠揍啊！ 我回屋了。哎，对了，蓝油科技那个案子，我今天约了范可采访，然后我看了一眼资料，我觉得四个月前的你可能会输。这个小王的聊天处处带坑，像是为了留下对他们有利的证据，故意为之。你的意思是，有诈？ 哎，你都经历过的，你应该知道啊。所以最后谁赢谁输啊？之前不是蓝悠的案子，是另外一个侵权案子。通过这件事情才变成蓝悠的案子。你是说，这个案子也是蝴蝶效应引发的结果？不过这些都不重要了，马上就要开庭了。我想拜托你一件事，去找四个月之前的何正玉，提醒他，孙德芳的确不可信，要注意他这个人。 不是应该提醒四个月前的你，小王的证据可能是伪证吗？你可以去试试啊！以我对他的了解，脾气又硬又自大。他要是知道你提醒他，他会觉得自己受到侮辱的。<laughs> 果然是你啊！狠起来连自己都骂。但是我去问孙德峰的事情可以啊，但是你觉得四个月前的你他会信吗？我刚言之凿凿跟他说我不认识孙德峰。陈佳兰。 去找四个月之前的我吧，把他请到家里来，来我们家。呃，来来这间公寓吗？对，来这儿。他见到我，关于个人信息的事情就会不攻自破，他以后也不会纠缠你了。他这个人，除非亲眼所见，否则绝对不会相信的。能行吗？所以让你去找他，让他提前有个心理准备。 哦，陈佳兰，你说的是穆老师的女朋友吧？以后没什么事不要过来了，我还有事先走了，佳兰还在等我。 怎么交男朋友啊？你有男朋友。昨天是穆老师，他胃病犯了，我不能见死不救吧？你喜欢穆师妹，我只把穆老师当成我的前辈。 还回来。我刚才在处理一个新闻，有一个女生要跳楼，因为美容贷款的事情。然后我们处理了好久，她才想明白。我也要问你，你对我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你是喜欢我还是？ 干嘛呀？你还没回答我问题呢。我刚才那，难道不是最好的回答吗？我要你亲口告诉我。 小兰，今天早上的时候我去了你去的那个公司。我说过我不想被剧透未来的人生。好吧，那我不说了。嗯，既然你去都去了，那我还是听一听吧。你见到我了吗？我过得怎么样？ 二零二二年，你是穆世明的女朋友，过得还会很滋润。<laughs> 我和穆老师，怎么可能是你搞错了吧？我只把穆老师当成我的前辈和一个偶像，我们两个一点男女之情都没有。我怎么可能四个月之后是他女朋友啊？再说了，只是过了四个月，又不是四十年。穆世明本来就是你学生时代的偶像，工作之后又是同事关系，而且他现在甚至毫无保留的指导你，天时地利人和他全占了。 如果他向你表白，你会拒绝吗？嗯，你分析的还是挺有道理的。陈佳兰，这是你自己分析的。再说了，我不是已经认识你了吗？我已经成为你的室友了。我们刚刚……嗯，总之，根据蝴蝶效应来看。 未来肯定不是你今天见到的样子。嘉兰，你的咖啡好了。啊、嗯，好，谢谢。嘉兰<岚>。嗯。穆老师。昨晚跳楼女生的案件有了后续的发展，警察也找到了网络非法贷款公司和地下追债公司，这是欠款名单。这个案件后续的报道就由你来跟进。 明白，加油！好。嗯，武安文，武安文在被地下追债公司追债。你跟我说个地方，我现在过去找你们。行，我知道，那见面再说。 上车。你怎么在这儿？快！你跟踪我？是你让我来找武安文的吗？我什么时候让你来找武安文了？ 你不是让我来找武安文,文，你干嘛专门跑过来告诉我这件事儿？武安文被追债，说不通。这么些年，他一直都是吉荣的经纪人，收入非常可观，怎么可能欠债？因为他在一家境外赌场欠下了巨额赌资，又不敢让吉荣知道，于是就向借贷公司借钱还了赌资。武安文赌博？嗯，他欠了很多钱。何正玉。 你应该通过我面前的这个人收到信息了吧？你怎么道吴安文欠债的？我跟了一个美容贷的报道，追债名单上有他的名字。